每一天，牧师甲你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7月初10，箴言15章18节安尼讲：歹性地的人掠去冤家，无快快生气的人为何三钱煞？三角来祈祷，爱愿毋通歹性地，就无快快受气的天父，愿感谢你，主啊！你是满有慈爱、恩典、甲怜悯的主。你无快快受气，阁有丰盛的慈爱。主啊，你用耐心等待阮回转，用恩典扶持阮的软弱。用和平引带阮行义的路，主啊，愿感谢你每日赐下新的怜悯，互阮伫你的听内面得到盼望，伫你的信息中享受平安。主啊，求你光照阮的心，互阮看见有时因为家己的歹性地，直到用言语、情绪、甲行为来伤害身躯边的人，也破坏了彼此的关系。主啊，求你赦免阮，更新阮的生命，互阮无阁互生气来管辖阮的生命，乃是互圣神来充满，来活出疼人的生命。祈祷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